好，那么接下来这个问题呢，哈，是有位朋友问我们的说，他说他每年哈，就是到了冬天呢都会咳嗽哈，大概1到2个月哈，然后呢，他听说那个三伏贴呢是会有帮助的哈，那么这个三伏贴到底是中药的这个药贴，好，能不能够专家呢稍微就是说一下，如果他用这个三伏贴的话，对他这个咳嗽有好处吗？啊，还是说就是要谨慎一点哈，因为可能也不是说每一个人咳嗽都适合贴这个三伏贴呢。我们赶快请出我们的中药学博士，我们的针灸师柳江华博士来帮忙解答。柳博士你好，早安。Hello， 喂。喂，哎，刘博士能听见吗？啊，哎，你的电话可能效果，我现在这边听不太见你的声音。现在听不清吗现在好了，现在好了。 ？OK，现在好了。因为我在车上。OK，哦，小心小心啊！好，那个请问您刚才那个问题您听清楚了吗？这个三伏贴的问题。哦，三伏贴。啊对，OK，那我知道这个问题，嗯就是它是这样的，三伏贴现在就是好像越来越流行嘛，现在应该是是属于冬病夏治的一种了。对对对，听着它是那个三伏贴来贴的感觉，怎么它是冬天咳嗽？对对，为什么呢？就是说这个夏天呢，特别是在三伏天，我们知道这个三伏是中国的一个，就是说，它的按照这个中国的季节呢，它夏天就是夏至以后呢，就是最热的那个差不多1个月吧，就是说每10天便叫一伏，那有初伏、中伏和末伏有时候呢，它就是中伏会有20天啊。那所以呢，就是一般是在初伏、中伏或者和这个末伏的第一天，这通常的情况下，然后进行这个三伏贴。那但是实际上呢，它之所以要夏天来做这个三伏贴呢，主要是中医就是根据这个冬病夏治，因为夏天呢就是天气热的时候汗毛孔舒张。这样的呢，就是外用的药呢，它很容易透皮吸收，就是可以渗入到皮肤。那我们在这个一定的穴位上，特别是在后边，一般都是在后边的这个就是肺腧穴，还有就是和肺的功能相关的这个穴位，你可以找压痛点然后呢，就是在那个地方呢，就是贴上。国内呢，一般就是大医院呢，因为它病人多呢，它就是做好的膏药，然后贴在那个穴位上。像我们在这边，像我自己在诊所呢，我是每年到那天呢，特别用新鲜的姜汁来配药，因为三伏贴呢，它实际上是有一个配方的，但是呢，每个医生的配方呢又大同小异。那常用的呢，就是有白芥质啊、细辛啊、甘水这样的一些比较，就是说比较就是容易透皮吸收这样的一些药物就是几个药物，然后就是贴到那个地方。像我呢，我一般都是用姜汁，新鲜的姜汁配，就是把这个就是这几个中药呢打成粉，打成粉了以后呢，用姜汁配到相应的穴位上面。那正常的呢如果一般的皮肤呢，它就是贴上差不多40分钟或者半个小时以后，它会觉得稍微有点痒那就对，稍微有点痒。然后呢，没关系，除非你特别难受，那稍微有点痒就等于说明它是在作用了，药物在作用了。一般呢就是说几个小时吧，你4到6个小时，就是根据每个人的皮肤，如果有的人皮肤过敏的，那就是就拿下来；如果是 OK 的话，就贴到4个6个小时。拿下来以后呢，你就看见那个局部的皮肤已经变颜色了。哎呦，所以都是正常，它会变的颜色也是正常。它正常的，对。然后但是不要太长了，因为你像有个别的药，像白芥质的，它那个就是说刺激性很强，它可能时间太长了就会起水泡。这个呢就是要根据这个客人的这个皮肤的情况来定。OK，那什么样的病比较就是适合这个三伏贴呢？就是冬天比较容易发作的一些，特别是肺部的疾病，比如说哮喘比如包括这个过敏性鼻炎就是过敏性，就是说有时候就是到了花粉季节，或者是到了冬季，就是说哮喘发作或者慢性咳嗽，一咳好几个月这样的对，这样呢就是说
比较容易治疗，因为这个中医讲是肺主皮毛。对，就是所以呢，就是透皮吸收呢，它这样的就是对这些就是特别在这个穴位上，那进行治疗呢，真的是效果非常好。因为我每年都有这样的患者，这个病例也很多，在这里因为时间有限就不一一介绍了。但是就是说我在这里就说，虽然今年的这个出伏是7月11号已经了，但是实际上没事儿。这个时间呢，不是说一定要在每一伏的第一天，你只要是在这个初伏、中伏、3伏的，就任何一天，因为它主要是天气热嘛，然后你只要是中间每隔10天就可以。所以你就不要说，哎呀，7月11号我已经过了，那我就不能做了。今年不是的，你可以现在做，就是说才刚过嘛，11号才11号刚过，对，就是因为。出伏有10天的，你也可以最后一天做，也可以中间任何一天做，只要中间差不多间隔10天就好了，效果真的是非常好。对，因为我现在就是有几个患者，好的，他们就是见证非常好。好的，非常感谢啊。